电池温度的进一步上升，这样呢就可以有效的防止自燃或者是爆炸情况发生了。最后呢，我们来看一下英国的《每日邮报》的一篇文章，它给我们介绍的是一个世界上最简单的电脑，而且呢，这个电脑呢是专门为老年人设计制作的。文章是这样说的：近日呢，英国的一家电脑公司推出了一款专门为方便老年人上网而设计的电脑。老年用户呢不需要输入这个复杂的登录账号呀，或者是密码等等，便可以轻松的打开页面。同时，这款电脑的操作系统简单到只有6个按钮，足够满足老年人完成日常包括收发电子邮件、浏览网页、聊天等这样一些基本的上网需求。这款电脑的这个用户定位啊，主要是60岁以上的老年人，不属于老年人。好，以上就是今天的媒体速览，再次交给你，段段。好的，马上回来，我们去迪拜国际航展上去看一下。2009第11届迪拜国际航空展15号在迪拜国际机场展览中心拉开了帷幕，来自全球48个国家和地区的大约900家厂商参展。本次航展上，法国、美国等国家新型军用飞机高调亮相，抢得了大批订单。由于世界经济衰退导致航展上民用飞机订单难签，而中东的紧张局势促进了军用飞机的销售。欧洲多用途台风战斗机在本次航展上首次亮相。而航展上最受关注的还包括美国洛克希德马丁公司的 F-22型猛禽式战斗机。猛禽被评价为全世界最先进的战斗机，但受相关规定的限制，现阶段还不出口。目前，东道主阿联酋正与法国谈判，有意购买法国狂风战斗机，而沙特阿拉伯则有可能在其刚刚订购的一批欧洲台风战斗机的基础上，再购买相当数量的美国波音公司制造的 F-15S 型鹰式战斗机。另外，科威特和阿曼因有意更新空军战斗机编队，也被媒体看作是此次航空展的潜在买家。本次航展上，两大飞机制造商波音和空中客车仍分占2个最大的展区。埃塞俄比亚航空公司15号与空客订购12架空客 A350-900S 客机，订单价值29亿美元。而波音则继续推广其梦幻飞机波音787。迪拜国际航空展创办于1987年，每2年举办一次，是中东地区最具影响力的航空展，同时也是全球发展水平最快的大型航空展。此次航空展于18号结束。昨晚，中国名将刘子歌在短池游泳世界杯柏林站的比赛中，以2分00秒78的成绩夺得了女子200米蝶泳冠军，并且打破了她前几天在斯德哥尔摩创造的世界纪录，将原纪录提高了1秒72。全运会200米蝶泳超世界纪录，4天前的斯德哥尔摩站又游出了2分02秒50的新世界纪录。刘子歌的状态让人们有理由相信，距离他下一次打破世界纪录的时间不会太远。只不过没有想到的是，再次破世界纪录只需要4天。在今天的德国柏林站200米蝶泳决赛中，预赛排在第3位的刘子歌出现在了第3泳道，队友刘兰身处第1道，